这家伙，哎呀，这我爸钓上来的鱼也看呢，还要洗干净。啊，我爸今天厉害了，钓这么大鱼呢，嘿嘿，那不敢，形容时间啊，那能干，不敢那。你干啥呢妈？捂着一阵。捂着一阵，啥也没捂着，我捂着那玩意儿。啊，我那堆儿。嗯呐，你那堆儿摆摊儿的。我那棒子呢？啥棒子呢？啊，我在家看看，看我这一堆，这都是我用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这天天搁这逗逼子。看看我这棒子，嘿哈嘿。我的妈！这真是没用的，就搁这堆子。你说你给你们烧哪儿吧？我得天天使呢。天天使，你找个东西给他。明天我找个大箱子，高一个大箱子的。这是买的菜，干豆腐、黄豆芽、圆白菜、金针菇。上年买的，什么时候买的？嗯。哎。你这剪子不好使。不是剪子不好使，鱼大。这鱼大啥都硬，这家伙是跟刺，跟针似的。搞这个吧。搞这个菜板子垫上点，这没事儿，这还得洗呢吗？一会儿是不是？得洗呀。啊，那鱼垫着顶上，要不溜滑。咋不得洗呢？哎，行吗？这回行。从鱼尾往鱼头片。这鱼挺大，嗯，就当是你钓的吧。哼哼，当行吗？你得，这是真的。哎呀，就这么回事儿，这谁钓都不一样。哇！这得搁刀根儿哈。对呀、啊。哎，这是骨头。这嘎子有一层刺，给它剃下去。不。那这刺不要了哈？这咋不要呢？这不是有肉呢吗？搁那一会儿再说。妈，那一煮不全是刺吗？刺啥？这不带肉的吗？那一熟了，它不就完事儿？哎，咋这皮挺厚啊？哎呀妈呀！拽垃圾桶上了。我妈搁这忙活，小腰搁这使劲呢。我跟他俩整，使上劲，人家有劲，我这手更没劲儿。嗯，来点盐。倒点盐一起。啊，倒盐。哎。这是带胡椒粉。嗯，那肯定去腥的。呀、yeah, ，这多省事儿、啊、哈。嗯，人家都是全料的。嗯，腌个十分八分的。嗯。我妈负责洗菜。嗯、你说这个是炒还是焯吗？这玩意可以炒，可以焯。焯也行吧。炒你不得不高油啊？高油啊！你不高油咋炒？那油太多了，不行。把、啊、这爆米花都吃了。
这蛋儿给那捂了，我不知道吃没吃。那、嗯、我问他吃没，他不知道吃没吃，那蛋儿告诉他了。你也没给我留点吗？哎妈呀，那爆花你不是胖吗？爆米花胖啥呀？那你看那不胖不都给你留了吗？爆米花是吃多容易得老年痴呆，再不给你买了。痴呆就痴呆呀，痴呆症。你现在你得多动脑，你多动脑才能不痴呆。我那个看电视那破案片，我都能给他差不多，我都能给他结尾呢。哎呦，那你可拉倒！你看你心咋的？我家天天这大蒜可废了，双管齐下，整俩锅能整过来呀、啊？没问题，像这玩意高现成的料好整，就给它爆个锅就行。爆锅你得先一个一个爆，你俩都热了，你又麻爪了。这个小火，行吧？是啊。你怎么信不过我？不是你一个锅还手忙脚乱呢，整俩锅，你要不爆锅行。现在现成的火锅底料。哎呀，我好困呀！我的妈呀！姐，你不是辣这就得辣那的？一样没事吧？没毛病。谁那个还没拿呢？哎呀！那要看就完了，我就指你家两花花子有多大。来点花椒，脆过头了。你看我这个弟弟，他这不是更难一点？对吧？没事，你怎么信不过？不是我这个手这么的呗，没头。行，跟我妈录这多好。他碰哪儿了？不对了。我做饭都我妈录视频。我爸得少高点辣椒，嗯、辣椒，他那得少高点。咱菜多，少高点盐。这我刚才又高点葱姜料酒，菜火，先煮鱼头，鱼骨。不用啊。它这个里头好像是像什么酱似的哈，酱，嗯，不能煮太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来了，哎，那满了就别浇了，妈啊、哦，嗯，差不多正好，哎，停，啊，它不往前渗了啊，要停啥呀？正好。辣椒，蒜来点行。他不要花椒。我不要。咱来点花椒。慢点吧，最后你这一车拉了。哎，还要多点油。哎，咱这少点正好。好了哦。哎呀，烫不烫手？不烫。我没高葱花呢，他就关走了。呀，没事。没高香菜呢。上桌上高的，慢慢的。慢慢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你要不说吧还行，我一说我手一撅是洒的、啊。这汤不错呀，这汤。怎么样？哎嘿，哎挺好、嗯。我们买的那个调料，市场上卖鱼，它旁边就卖调料，挂的调料正好、嗯，加上一个小拍黄瓜，开饭。嘿嘿，你要嫌不辣的，这汤才你的点儿。嗯，你尝尝。嗯。没敢给你放太多辣椒。
放太多辣椒怕吃不了嘛。嗯，你看真快啊，快你少快吃它呢，这玩意得麻辣是吧？那肯定啊，你这么能吃，你要一下子整辣了废了。我们这做的不正宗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花椒麻辣椒炸完之后就在这儿打我，没看见酱炸的时候就打走，你这要那就是那个粒儿呢。你要吃那小酥肉里头都是那椒花椒粒、嗯、你就吃那粒儿呢才香呢。嗯，那你就干来这儿啊，干椒。我买一个黑鱼18块钱一斤，4斤。这差一点。3斤9两多。一点不咸。得高点盐是不是？得高。嗯。你像那个那回上饭店我们吃过一回那个水煮鱼，一个大铁玩意上来的，它那里头全是油。嗯。烧的油把鱼下来的。人家都是辣椒段，这么长一咕噜一咕噜辣椒段一层。嗯。但它的辣椒段不咋太辣。是不是水煮鱼都是高那啥。高油。高油都是辣椒段，都浇多少油，我上面这都一层油。嗯，就是一层搁油里头捞过去，那油太大。你那里头干豆腐多，鸡精菇有点不多。我爸就这饭吃两顿，秤马上就涨了。就昨天都涨了，今天是不是涨一斤？那玩意儿，那吃饭那不得一顿饭还不得吃斤吧？咱们这点料是做的两碗的。你要是做一麦呢，嗯，这些料都高那一个里，你看比这比辣，是不是、啊？你这不是一个料用两碗吗？其实这玩意高那啥还好吃啊，草鱼、厚子，咱们这边叫厚子，也好吃，但是草鱼刺儿多，有的时候不注意容易卡住。嗯，哎呀，辣的时候越喝越水，热水越辣。我发现你就是，哎，本身还怕辣，完了呢，还愿意吃辣的，完了嘶嘶哈哈。我这个他怕辣，不怕辣，咱也不嘶，咱也不辣。嗯，你多能厉害呀，人能跟你比吗？咱家要是你是老大呢，你这没吃辣的就老大，你这名儿都带老大样。这肉是啊，是吧？嗯，是吧？这肉挺扛住，这折腾不醉我。上锅就绑皮了，这不带醉了。咱们仨其实吗，要不然也得两碗。你觉得我爸能吃辣的两碗，一碗的根本装不下。装不下。是不是、啊、除非搁小盆儿。你这鱼大呀，这哪能装呢、嗯、你这菜还多。这碗都赶盆大了。我爸。人家越说你大，你越说你个儿那玩意大，你越往小了说。往小了说，咱这玩意儿就高。15号给吃，好像是。又15号。又15号了。嗯，我看上了，那头条上说了吗？今天暖，暖和。反正也是，今天不咋冷。然后我们做饭的时候还把那窗户开一点，先散点味儿。那我咋听是一号？每年是一号，每年一号，以前也说一号，说一号，人家说是根据天气情况，今天暖，现在还零下20度呢。嗯，不改也不冷。你多穿点呗，像你这穿带毛的，那我可没有你俩寒冷。我们这屋不冷，你开窗户呢。嗯。
三号气温下降，零上最高温只能降十多度，有三天，完了气温又回升了，又二十多度。那可能也是根据你天气判断的。今天暖和。嗯。但准不准不知道。我看。老爸，我先告诉你，你可别赖上我呀。不是，头条发。我说这不一定正确。对。你可别赖上我。我这一般都传达你是。我们俩不瞎说。我爸没有把握的事不乱说。不像我似的，你整天说出来对不对不知道。后边都给他附加去了，对不对不知道。您那是手机上报的。哎呀。完事儿，今天吃饱喝足非常好，没有大米饭，没有八加一，吃点菜。我这个料头回搞这个料挺香，成事儿了。没炒，真的，非比那个火锅底料强，比那火锅底料好吃，我感觉是吧？对、嗯，火锅底料和那个豆瓣酱有的时候炒不好，有点发苦，还、嗯，挺好的。明儿见，拜拜。嗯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